今天问题出来了啊，在家学佛，十善业道做不到；出家学佛，沙弥律仪做不到。问题出来了啊！所以无论在家出家学佛都不能成就。我们在这七十年当中看得太多了，想了多少年呢？在想的为什么会有这种现象，为什么古人不是这样的啊？古人在家出家都能够修行正果，为什么现在人不行啊？想来想去，终于把这个问题的根找出来了。我们中国人从满清亡国之后到现在这一个世纪一百年，我们把扎根的教育疏忽了啊。在从前确实，在民国二十年前啊，满清亡国之后二十年，影响还在啊。那个时候社会上普遍的人重视伦理道德因果教育啊，很重视。我们小时候沾一点边啊，这个扎根教育重要啊。啊，中国古谚语说啊，教儿婴孩，教夫出来啊，教儿子是婴孩，生下来是婴孩啊。啊，教媳妇，你娶太太了，进门的时候就要教他啊，教夫出来啊，那否则的话就养成习惯了，不听你的了啊。那么小孩从生下来就得教他，生下来他眼睛睁开会看，他耳朵会听，他虽然不会说话，一定在学习。在学什么呢？学大人，头一个是父母啊，天天带着他了啊。父母的起心动念、言行举止他都有印象，从出生到三岁这一千天，这叫扎根教育。这个一千天教好了，古人讲的三岁看八十啊，三岁的一千天教得好，八十岁不会变。有这个底子啊。啊，民国初年之后，中国社会不安宁，军阀割据啊，接着跟日本人打仗，八年抗战完了之后，我们中国战败了，没有战胜了，战败了。败在哪里呢？我们中国传统文化丢掉了，家教没有了，不但家教没了，家没有了。要知道中国古时候的家是大家庭，五代同堂，不分家的。所以家有家规，有家，有家，家道，家规，家学，家业，全部都没有了。抗战胜利之后完全没有了，这是我们打败了。表面是胜利了，实在是打败了啊。如果真的是打胜了，我们今天的社会应该是长治久安，应该是像汉唐盛世一样泱泱大国。为什么今天我们还这么苦，社会动乱，这就败了啊。我表面上是胜利的，精神上完了，这个原因我们不知道啊。所以我就想，学佛我们要把这个基扎根教育找回来啊。扎根用什么呢？用儒释道的三个根，这大家疏忽了
儒的根《弟子规》，道的根是《太上感应篇》，佛的根是《十善业道》。如果这三个根从小就把它教好，嗨，沙弥律也很容易啊！十善业道个个能做到啊！这才让我们想到，为什么从前人学佛那么容易成就啊，现在不行了啊！现在扎根教育谁在教啊？电视在教啊，学生上学了，网络在教，教什么？教暴力、色情、杀盗淫妄。你学佛的根是扎在暴力、色情、杀盗淫妄上，你佛怎么会学得好？你社会怎么会有安定？怎么可能没有灾难？这问题全暴露出来了，我们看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